为像我现在出外的工作，另外可能是音乐会录音。一般来说，我们机器很多，所以我们一定有很多线，很多的，例如说头线啊、遥控器。所以如果我桌上还有很多线，就对我来说会很麻烦。主要是我知道现在用笔电工作的人偏多，其实你就可以买这个 Dock。你除了切换以外，还可以多萤幕输出，然后你可能同时还可以有电脑还可以不用再另外充电，然后你回家就是插上去就可以用。对，这件事对我来说还是比较方便。